新到个拟态章鱼，这玩意儿大家都不陌生吧？动物界的伪装之王，生存能力极强，但是被我养走了4只。我严重怀疑他们4个是自杀。看，开始模仿水母了。而且今天还有一件特别让我高兴的事儿，哥们儿买了这么多年鱼，第一次啊，渔场给我送了个赠品，就喜欢这小惊喜。开盖入缸看看是啥？我去，他发货的时候喝假酒了吧？谁家好人赠品送蓝环章鱼啊？这是投其所好的恩赐，还是蓄意谋杀的陷阱啊？陷阱也没事儿，就算我被咬了，我也知道半夜飘着，我应该去扒谁家的窗户。然后我就犯了个错误，蓝环章鱼入缸之后，盖儿忘关了。我找遍了鱼缸的所有角落，甚至石头底下都没找到，那就只能中国豪宅史半壁桃花源，一席一风云，出入皆人物。哎，这地儿真挺好啊，比我那强。我都设计完了，这瀑布小水池养个水豚，这小高台铁丝网一围养狐獴，这地方整个给它造上养蟹黄面，还有这地下室这么高的挑空，到时候把沙发什么全都一扔，买个鲨鱼缸，鱼缸高度直接就跟上面那层也就是这儿齐平，这捞个鱼得多方便。还有这酒柜里头红酒全品，打上隔断直接养殖，一格一格的放眼望去全都能瞅着。还有这个家庭影院，直接拿它剪视频用。哎呀，这蓝环章鱼是跑得好啊，跑得妙。那个我好像眼花了，你们帮我瞅一下，是蓝环章鱼吧？不是，你跑一回你就来隔壁缸，你倒跑远点，我那边合同我。哎呀，这么的啊，兄弟，这鱼缸盖我开着放水气儿，我估计得晾个3天。这3天你要是敢往出跑，我指定是把新家里最好的位置留着养你。你赶紧跑，你不跑我没有正当理由搬家。